嗨，大家好，欢迎来到小金的变形金刚玩具视频。咱们今天依旧来分享星战联名啊，海之宝当年推出的这个系列，这回来到了这个角色呢，依旧是克隆飞行员，但是呢，这个载具就很拉轰了啊，它是属于就是说，这全名是 V19激流星际战斗机啊，而且还不止这一个形态。还有另外的一个所谓那个形态是怎么说，是战斗形态啊，还是另外反正有一个不同的形态。但是呢，以目前我手里这一款的这个关节的紧实度来说的话啊，其实支撑不了，因为你看这个地方板子自个儿就掉下来，很松啊。其实那个形态，摆起来的话倒不难，难倒是不难，但是支撑起来就很困难，因为后边的这个尾翼啊，要把它转到下面，然后整个翅膀撩起来啊，那种感觉啊，所以说没有一个关节上的比较强的一个支撑力度啊，那个造型是摆不出来的，除非你有一个特殊支架把它撑着啊，还差不多。当然了，依旧是这个架舱啊，是能够给它打开的啊。不过我看看啊，能不能给它抠开啊？哎呦，还挺紧，不知道可不可以啊？抠不动，但是从这块能看出来里面的架势啊，也是没有飞行员啊。我估计就是有啊，也是那个克隆飞行员那个小人儿，咱们之前也分享过啊。好，这是另外的一个形态啊，就像这样，给它，变成这样，然后呢，整个的尾翼这个地方松脱开，放到这里，放到这样，啊，就是这么一个造型吧。星战迷肯定会很熟悉啊，但是我个人还是更喜欢现在我就是之前摆的，就是咱们开始的这个形态啊。而且，这种科幻型的这个机身，我不知道在星战当时制作的时候啊，这种载具现实里有没有参照，但是我总感觉，你它的这个整个的这个机身，超大的这个尾翼啊等等这些地方的造型上，我总感觉它有原型机的，就现实里面原型机的很多原型机的一个参考，因为不同于很科幻的那种飞机形态啊，它反正我怎么看就是很像二战时候的某些飞机的样式和现在的先进的战斗机就是合二为一，用两种那个感觉啊，合出来了这么一个所谓的一个星际激流战斗机啊，我的感觉是这样啊，不知道你们是不是这么想？反正我对这个军工方面啊了解的不是很多，只是我感觉上像，感觉上啊。行吧，咱们开始给它变形吧，因为这个变形说实在话，好像难度上也没有太多要注意的地方啊，就只是说先把这武器给它拆下来，然后这个翅膀是上面是双关节，然后呢，这个地方，拆下来，这个地方拆下来，这块是软塑料啊，带韧性的。后边的这个翅膀，给它后尾翼啊，这块给它打开，然后它的腿也依旧是两个竹竿腿，哎，然后这回好像也是抽拉腿啊，对，这回是抽拉腿了，打开，然后呢，
这两侧啊，包括这个地方。哦，当然底下有支架，这刚才忘翻了啊。看看啊，哪里这个地方可以给它解锁开啊？哎，这里，好，解锁开，这两块翻进去，解锁，好。地方也是解锁，拳头从里边翻出来，好，然后整体把这个地方翻出来。这个克隆飞行员的这个头就跟之前不怎么一样了啊。好，然后腿部这个地方，给它搬到前面来。好，哎，像这样吧。然后这个腿，再这样，好。然后这两侧依旧藏手的这个地方给它搬到后边，然后整体这块的背包，包括这里，好，给它插好，放到后边。后边是背包也是挺硕大的啊。好，然后胳膊这个地方给它拉下来，引擎喷口啊，给它折下去，然后肩膀这块往里推，手臂这个地方再给它拽出来，一个拼图式的变形啊。当然后边这个背包说实在话卡的不是很紧，很容易松动。啊，后边是有这两个图，但是我没有找到能够结合的位点，这就是很可惜的事情啊，只能把它扶搁到后边。好，然后这两个翅膀啊，咱们给它叠过去了啊。这样吧，给它卡到这个后边。然后这两把枪，这边，还是这边，差不多啊，反正就握到手里边就行，有两把武器就可以了。但是依旧是站不住啊，因为后边的背包很大，而且呢，我手里这款的两个腿啊，就膝盖也好，脚踝也好，已经松的可以了，所以支撑不住这么硕大的背包。我估计就全新啊，当时这个后边这么一坨东西背到后边啊，你要任谁你可能都站不住啊。海表的设计嘛，啊，懂的都懂啊。能背到后边，它绝对不会给你去隐藏啊，除非有必要的时候给你做一些啊分片之后把这个片给你隐藏起来，不用分的话，基本上也就这意思。哎，好，可能这两个大翅膀我装反了，应该这可能是这里边，但无所谓啊。反正装上去之后你怎么装，你想给它说装好看点或怎么样，就都是这两坨挂到这个手臂上。怎么说呢？
比之前咱们分享的那款投弹小手号那款运输的那个运输机的那个克隆飞行员的身体要好看点啊，因为它的这两个翅膀要放到后边啊，整个展开啊，那种整个这种倒三角这个身材这块也做出来了，包括这两个腿虽然细的，但是大腿会粗一些，小腿会细一点啊，这个感觉反正我现在感觉啊转翻了啊！我说我看这两个腿怎么这么别扭呢？啊，这个是正面，对啊，这个是正面，对，刚才转翻了，就是说小腿依旧细，但是大腿有了一定粗的感觉，然后上半身有一个倒三角，然后肩膀两边有两个大翅膀，这整个的这几块啊，给它堆叠起来之后，会感觉虽然腿细，但是它整个的身体过渡，包括整个的肩膀、胳膊、四肢等等各方面的一个契合程度吧，会比之前的那款投弹小手号要好很多。起码看的不是上下一边细嘛，对吧？要是做这种倒三角身体，起码从上到下是有一个过渡的，美型上面的过渡，这是非常必要的一件事情。所以说，还可以吧，起码人形上是能看的。但是时间长了，真的我还是那句话，如果你还是想以人形去摆柜的话啊，除非你去站在后边靠着墙站啊，要不呢，我还是建议你就放载具吧，载具形态还是挺漂亮的啊，还是挺漂亮。这个系列可能玩到现在，我个人的感觉啊，很多地方都是在保载具，而并不是在照顾一些人形啊或者怎么样。可能稍微大一点的东西会照顾一些人形，包括玩那款死星的达斯维达，还有这个千年隼啊，那两个啊，载具和人形其实都可以，但是绝大部分还都是照顾载具会多一点。可能当时的重点可能都是偏载具吧，啊，所以说，买不买先放一边。我只是说，如果你真想买有的话啊，载具入柜是最明确的选择，千万别摆人形，摆人形时间长了这个关节肯定撑不住。好吧，那么这款克隆飞行员啊，咱们就玩到这儿。那么这个呢，就是小金的变形金刚玩具视频，谢谢观赏。